增加煙草稅是國際公認有效減低煙草使用的措施，政府建議即時將每支煙的稅款調高8角8毫子，並按同等比例提高其他煙草產品的稅率，升幅與去年相若。我們預期煙草稅佔香港香煙零售價的比例將會提升到約70%，逐步邁向世界衛生組織建議的75%水平，加強戒煙誘因，保障公眾健康。我們會繼續大力打擊私煙，加強戒煙服務以及宣傳教育。